驾驶在大顺路上正准备左转，突然后方好大力撞了上来，之后又往前滑，撞上对向车道的白色汽车。银色双臂轿车被撞后，在往前撞上别人，车头车尾都遭殃，情况惨烈。而警方到场，对肇事的卓姓驾驶酒测，发现酒测值达0.7毫克，驾驶才坦承刚刚参加朋友喜宴上喝了酒，参加喜宴返家的途中，载有人返家的途中，那。 因为酒驾关系，可能没有注意到车前状况，导致肇事。而在屏东这个路口，一辆白色休旅车正准备路口转弯，结果才减速慢下来，一部机车刹车不及，撞上休旅车倒地。因为撞击力道过大，20岁的黄姓机车骑士送医后宣告不治。认为大部分都是机车吃亏比较多了，因为每次发生车祸有没有，都是轿车跟机车转弯的时候，机车就是撞到。 警方调查黄姓机车骑士当时为了赶去吃公司尾牙，疑似是因为天气寒冷，又赶时间没注意前方状况，等到发现休旅车时已经来不及，酿成死亡车祸。记者蔡忠训、张春华、SNG 小组屏东高雄综合报道。